几年前，在台东曾经有妇人呢，她跟朋友相约要去富源山区，说要去采野生辣椒。不过一进山却离奇的消失不见。朋友在入山口等不到她，赶紧报警。搜救人员循着妇人进去的方向也展开了搜索，但是找了3天2夜，就是找不到人。她就像是被这座山给吞噬一样。不过还好，最后找到人了，但是居然是在另一个方向找到她，而且妇人还说出了让人难以置信的话，他到底看到什么了？下山山组一组找这个区块，因为我的判断就是这一块才多大的地而已，30-40公顷，找了3天，居然没找到人，哪有可能？这绝对不可能的事啦！从对面山头远远望去的茂密森林，是台东的富源山区。为何当时会有如暗黑结界，困住朱阿嬷整整3天2夜？现在是我们在这路上，你如果进去里面，差不多你看的东西都一样，在迷魂阵里面的。以前这个都是甘蔗园的啊，没有种甘蔗以后，就是让它长这个银合欢啊。主要是它也很高，然后也很密，看不到天空就看不到天空。现在快接近冬天的时候，它会掉叶子嘛。就可以看得到天空了。跟着当时搜救朱阿嬷的巡守队员重回现场，发现这里不光林相茂密、原始荒凉，还隐藏极有可能致命的危险。哎，这个山猪走到一条路了呢，那种水库啦，你知道吗？下雨会积水。就是怕，因为它会掉到那个水里面淹着，小小的一个洞都2-3个人深了，掉进去，除非他们全部浮上来，要不然你哪里看得到？危机四伏的环境，究竟是什么原因让朱阿嬷和2名朋友硬要前来呢？都采这种东西啦，这种野生的小辣椒，原生种的，然后他们原住民在食用的时候是这样，连辣椒、连叶子，啊，连这个小树枝都下去一起煮汤，然后就煮成他们所说的什么酸辣汤。原来是为了满足口腹之欲，只是辣椒采着采着，一转眼天快暗了，2名朋友却等不到朱阿嬷一起回家。他们就在这边等到天快暗了，他们才报警。担心天色变暗会影响救援的进度，搜救大队赶紧前往事发现场。当时他们报案的时候，就是在这一片嘛，这条路的北边嘛，所以我们就跟警消啦，还有那个特搜的，啊，还有当地我们巡守队的，就是全力在这里做地毯式的搜索嘛。就有发现阿嬷就把她那个围斗笠的那个围巾，然后是一条一条的，就绑在树上啊，放在地上做记号。搜救人员为求慎重，赶紧拿着疑似朱阿嬷留下的布条上山和亲友确认。我们还拿那个布条上来问他另外两位他的同伴，我们问他说这是不是那个阿嬷她的东西？那2位看到那个布条就马上哭出来了。结果他说对，这个是那个阿嬷的。我们有一组警消，就是从那条溪开始一直走到台11线呢，差不多要走3-4个小时吧，就顺着溪床这样一直走下去啊，哎，因为走到那边台11线那边绝对有人啊，因为那个溪边都有住人啊，可是回报也是没有啊，大家都觉得太不可思议了，为什么人会凭空消失？按照常理推断，朱阿嬷都留了布条当记号，应该可以沿着记号找到回头路，但她仿佛人间蒸发，被这座森林吞了一样。你如果晚上他找不到路回来，你白天总会有声音吧？因为旁边有机场啊，飞机起降一定有声音啊，你知道，你一定有印象说旁边的机场在哪里嘛？你一定可以辨认出方位啊。但守在现场的家属还是苦等不到阿嬷出现，他们真的急了。
不得不借助信仰。家属啊，抱持的一丝希望哈，他们向附近的山神庙哈祈求，一起跪拜之后，祈求说啊，山神说放我阿嬷回来哈，放我阿嬷回来哈，是我们不小心乱闯了你的地哈，但是我们不是故意哈，求你原谅哈。他意思说就跟他祈求。或许是大家诚心感动了上天，奇迹终于赶在黄金72小时内出现。后来在哪里找到阿嬷的？牧场的这一边有过那个有山沟过两地，一边是说水河流，水河边，对，水河流说人是很多魔鬼，他是有戴帽子之类的，然后一直要带他走。3天2夜的搜救行动，大家几乎把这一座山给踏遍了，哪里看到什么戴帽子的人？我记得我小时候曾经有听那个老人家说，这一边有模型啊，有模型啊，这样啊，才想到说，这也有可能，不是不可能啊。难道朱阿嬷真是被某型牵引，才忘记回家的路？这个悬念至今没有解答。科学很难证明它在不在，可是它基本上它就是我们文化上认为它存在。摩西娜整个来讲哈，它跟自然界的事物非常有关系，所以摩西娜有时候就会被形容像猴子一样，它有时候说它会幻化成蛇，或者幻化成兔子。经过这一起事件，现在冒险入山采辣椒的人变少了，点点朱红摇曳，让富源山区更添神秘诡异色彩。这很玄奇的冤魂托梦破案，在6年前呢，警方接获一名男子报案，他告诉警方，在22年前一次 KTV 的聚会当中，他听到一名女性友人酒后吐真言，坦诚杀害了樱花妹林姓少女。而这名男子说呢，他也认识这名少女，知道她曾经在桃园平镇的槟榔店工作，但是后来消失了很久。不过呢，当时他认为这只是女性友人的醉话，所以没当一回事。不过诡异的是，他在事后常常梦到这名林姓少女出现在梦里面，甚至呢梦里还出现了少女在火团中的影像。当时他打算把这个事情告诉警方，但是担心自己没有证据，有诬告的问题，所以一直没有付诸行动。不过因为少女出现在梦中的频率越来越高，他决定报警处理，希望可以帮忙伸冤。20几年的，好早起来，大家说我去看，这不是着火吧？对，结果看一下，怎么有人了？1998年的桃园平镇，民风淳朴，山区草丛旁却突然冒出了熊熊火光。复旦路4段的居民发现大马路边的草丛发出火光，居民跑出来灭火之后，赫然发现一具全身焦黑、难以辨识的尸体。但诡异的是，在这具遗体上还抱着一条小黑狗，难道是主人带着爱犬共赴黄泉吗？3个人，这个两边有这个，差不多叫声音。看到中年人那种。目击者还向警方说，现场多名男女口中喃喃自语，像在下咒一般。这到底在干嘛？那女孩子是这个腋下夹了一条小狗啊，这个家伙就是给他阴魂，找不到凶手。如果真是他杀，那凶险的目的果真达成。尤其当年监视器并不普遍，警方到场时，现场的人早就一哄而散，也让这一具遗体的身份就此成了谜。当年平镇警方甚至刊登了残留的衣物基证照片，就是希望能帮死者找到回家的路，但最终仍只能以无名尸的身份下葬。整起悬案延宕了20个年头，直到一名当年的目击者因为受不了良心的压迫，才让这起案件在2019年5月露出一丝丝曙光。证人说，这个秘密埋在他的心中20多年了。当时他的年纪轻，因为害怕没去报警。日前他到朋友娃娃的店里喝酒时，没想到娃娃脱口而出的这些话，印证了他心中多年来的怀疑。然后喝完酒之后就问说：“这个死者怎么那么久没看到？”然后那个犯前才不经意脱口的说出：“已经被我们埋掉了。”他亲身跟我讲的。我被人家杀死的，你还不赶快去报案？统统3次，这个证人不理他，
然后我女儿生气压她的床，这是真的，她讲给我听。第一次她不理，第二次再压她怕了，才去报案。和心爱的女儿失联超过20年了，老父亲日也盼，夜也盼，石沉大海的真相才终于渐渐浮上台面。民国87年9月30号那一天，好像几点我忘记了，是中午这个左右啊，他打电话给我，说他有跟一个男的，那个男的有一个女朋友，这就等于3角恋爱。好，那个男的，那个女朋友好像吃醋，打他，不知道打什么地方，我不知道，然后把他头啊，有头啊，不晓得踢哪里。当时的父亲接到这通电话，似乎还没惊觉事情的严重性。他说他要我2000块给他买一个夹娃带，我当时很生气，我说没有，我说你向主母去拿。从那时候就开始，一直到2年前我就知道他死了。万万没想到，这通要钱买假发的求救电话，竟是和女儿的最后通牒。他不是用杀的，用几个人这样用踢的这样，你看。究竟是谁下手如此狠毒，对一个小女生拳打脚踢？原来被害人在当年是一名槟榔西施，就在桃园平镇的这间槟榔摊工作。貌美如花的她，追求者众多，就连槟榔摊的潘姓老板也被吸引，两人进而产生暧昧情愫。老板的女友妒火中烧，埋下了杀机。尤其20多年前，这个槟榔摊表面看似从事正当生意，私下却是当起小药头，进行毒品买卖。槟榔妹发现了老板不可告人的秘密，却也替自己引来杀身之祸。这个男的真可恶，就是他打我女儿一巴掌。动手的不止男生，甚至老板的陈姓女友还拿出美工刀对被害人的脸部及大腿施虐，宛如寡刑般的种种残暴对待，才17岁的女孩哪里受得了？最终气绝身亡。我女儿是瘦小，她一个人就可以揍死她呢，还找这么多个。原来能拖下水的一个是一个，陈姓凶嫌还找来了自己的闺蜜，逼她对被害人踢一脚，成了共犯，才不敢去报警。案发现场就在槟榔摊2楼，多名友人目击经过，因为觉得实在太残忍，在施虐途中纷纷离去，但始终没有一人肯出手相救。那你看，我有个女儿，我想到她17岁，无缘无故她被打，有个法师有没有？5万块交保啊？就怕被害人冤魂来索命，凶嫌还找来何姓仙姑做法，不但打死了一只小黑狗陪葬，还撒上狗血。杀了一条狗，其实你还是有背一个业障。你杀了一个人，黑狗血只是你嫁祸给他，嫁祸给他的话，他顶多延迟破案的这个时间而已。但是最后你会背得更重，因为你害死一条人命，也害死一条狗。长相清秀，五官标致，是个十足的美人。又因为有着台日混血的身份，从小就被父亲带去日本留学，12岁才回台湾。朋友都叫她樱花妹。我记得我28岁到日本嘛，我带她去，好像她超5、6岁。那时候日本日本国这个很排外，有时候他下课的时候要跟日本朋友玩，他会跟我要钱，100、200，买个糖果就请他们这样。70岁的父亲言语间透露的全是对女儿的思念。我是说哪一天他会回来，我很高兴。我只有他一个啊。请检察官、法官一定要把这些凶手判重刑，我才对得起我女儿。